是追逐，永不放慢步调。筑梦的城堡，努力就会闪耀。我要让全世界看到，梦想起航，就算是风浪滔天，也要大声地唱。又起，镇住，往哪儿跑？镇住，往哪儿跑？往哪儿跑啊？站住！站住！往哪儿跑？这快站住！这是在干什么呀？手机里怎么会有阿包的声音呢？哎呦，站住！赔我的手机！哎呦，这段舞当真是与众不同啊！可是纪无谷不应该有这么怪癖的动作呀！站住！快站住！站住！快站住！完了完了，这下全搅黄了！天哪，阿甘他！看你往哪儿跑！站住！给我小心！站住！我让你跑！快站住！大四月，你这是怎么了？让你跑，想跑也跑不掉的！哎呀！泰山压顶，黑虎掏心！别跑！阿甘，你疯了！关掉手机！哎呀，手机！快关掉手机！把手机关了！胡闹！胡闹！小甲鱼，成何体统啊！撤销你的指挥权！哼！大王，阿甘犯事，关小甲鱼什么事啊？小甲鱼是总指挥，这荒唐表现，小甲鱼有不可推卸的责任。你们还不快点速速离去！小甲鱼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周王要赶我们走，这可怎么办才好啊？这下可麻烦了，怎么办呢？还不快走，本王反悔你们就来不及了。大王，你可不能这样啊！我已经尽力了。这么欺负人，他到底是谁呀？一个老师。大王不听解释，小甲鱼又失去了信心，难道咱们就这么失败了吗？不可以，我们怎么可以失败呢？咱们该怎么做呢？咱们分头行动，你去帮小甲鱼重拾信心，我劝周王再给他一次机会。可是周王谁也不见呀。对了，周王最尊敬西王母娘娘，找他帮忙也许会有办法呢。但是应该怎么劝小甲鱼恢复信心呢？琳娜，这就全靠你了，一定要想办法让他振作起来。好的，我这就去找小甲鱼。耶，回来回来回来呀、妞妞灵药，你瞎叫唤什么呀？你就是鬼吧，看我怎么把你扔给鬼吃。妞妞灵药，琳娜，我是在逗你呢，你还当真呢？乐乐熊，你在干嘛？我好难过、乐乐熊，哭也没有用啊，咱们还是想想办法。这样，你联系下青鸟，让他来帮忙吧。哎呀，停停停，你别哭了，快连线。好吧，乐乐熊，速度，我们要和青鸟在线视频，好了没？我已经联系上了。青鸟，青鸟，你得帮小甲鱼哦，今天发生了非常不幸的事情，他很灰心。只有你能帮上可怜的小甲鱼了。我一定会帮助你们的。谢谢，你能让西王母去劝劝周王吗？西王母会去的，别着急，你们就等着好消息吧。那就谢谢青鸟哥哥了，真是太好了。西王母很喜欢小甲鱼的，放心吧。嗯，那我们就等他好消息了，谢谢。那我先走了，再见。我现在去看看小甲鱼，走，我们一起去吧，妞妞灵羊，走。好。小甲鱼，小甲鱼，快开门啊！小甲鱼，我们当初为什么历尽艰险去找天庆，
大风大浪我们都过来了，就因为这个放弃了吗？你读过这么一篇作文吗？以45度仰望天空，蓝天漂浮着回忆的云彩，吹来的风驱散了它们，几经轮回，回忆的云彩还漂浮在天空。从45度，我看到了远处的天空，如鹏程万里一样，前程远大。我看到了我的人生目标，便向前奔跑，追随我的人生梦想。虽然远在天边，但我还是要向着那个梦想奔跑。朋友，当你情绪低落的时候，当你成绩低迷的时候，请你看一看45度的天空，在那天空的终点，有你想要的答案。只要你向前奔跑，你就会看到最美丽的属于你的彩虹。你听到了吗，琳娜？祭天祭地，祭风祭雨，祭五谷，祭祖先。我听到了。灵感，我突然来了灵感，我重新编排了6/5的演奏乐曲，我要亲自演奏它。快帮我记录在乐谱上，然后拿给乐师们排练。小甲鱼，你会继续排练？你确定不是开玩笑？当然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快帮我记乐谱啊！谢谢你，琳娜。谢谢你这么鼓励我。本集提问：古代祭祀用什么类型的乐曲？扫码答题有惊喜哟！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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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。梦想起航那一秒，放弃我们久违的心跳。这个骄傲时刻，脸上微笑。绽放要让全世界知道，一路有你的记号，是彼此最坚强的依靠，毫无保留互听到最后一秒，骄傲的青春共同打造，唱唱唱是我们的讯号，就是追逐永不放慢步调，逐梦的